卷入 JPSON 嘅无线女艺人林颖同 Bella， 同埋29岁嘅同台男艺人郑俊熙，同另外4个男女涉嫌喺医院病房外面扰乱秩序，被控两条罪。案件星期五在粉岭法院再讯，除了首被告冼显同因为在医院留医未有到庭外，另外5个被告都有出庭应讯。控方申请押后到明年1月12日再讯。林颖同在庭外话未有因为案件而被公司雪藏，已经向公司表明想专心攻读营养学的课程，又话不排除未来有机会转跑道。